一切，我心所我可的，当我心要当的是，我有完美而乐你，你是我。我的患难的心，我有完美心可你，你是我的一切，我心所我可以，等我心。要当的是，我有完美而乐你，你是我的恩望，我心所我可的，你是我。心所我可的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耶稣永远掌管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耶稣。永远掌管。这是邀请兄弟姊妹，咱献上咱俄罗的祈祷，伫主的面前，咱三甲出声来祈祷。主我们俄罗你，主我们逐工来称颂你奇妙的作为，主我们传扬你的报恩、你的救恩，我们来称颂你是至高的神，是独一的主宰。既有喘气的，拢要伫你的面前来俄罗你，将荣耀归乎你，都要来尊荣你，因为你是创造主，你掌管宇宙过去、现在、未来的主宰。主啊，当阮俄罗你的时阵，一切对着的捆绑、黑暗的关系，拢要震动，恶者的作为要完全被除灭、消除。主，我们俄罗你，因为你是得胜的主，你掌管一切，直到永永远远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哈利路亚！我们祈祷。靠主耶稣的圣名，这是咱嘛来孝顺、来守圣上帝的恩典，伫咱每一位的中间，献上咱的感谢。咱嘛为着面前头前的挑战，献上咱的祈祷。咱恳求也邀请兄弟姊妹，咱将咱的心灵全然交托伫上帝的面前，求主拍开咱的心灵，让耶稣来帮助咱的心。伫伊面前，咱无搁有惊吓，咱会当坦然无惊吓的来求主来求，咱主来求讲主，恳求你一时来帮助阮的心，相信你的心有可能有拄着种最的艰难，也是有过袂去的试探。啊，毋过耶稣讲，伊今仔日来，伊要伫你的内心，当你愿意的时阵，伊就要完全来靠北你，伊要来提升咱生命的境界。你的生命，咱就搁无共款，一切拢会当无共款，拢变做无共款，因为只要耶稣进入咱的心，这是邀请兄弟姊妹，咱将咱的心灵全然交托伫主的面前。咱三角来祈祷，主啊，我们相信你，这是咧引起清心的人，是单单靠无你的人，主是专一追求你的人。主啊，恳求你帮助我每一位兄弟姊妹，透过每日的读经，每日甲你亲近，每日的祈祷，互你的光来光照每一位富强教会的兄弟姊妹。
互因搁较靠你，透过你的话语，接近因的心思意念，互因的性命更新，那亲像基督耶稣，诚做你所喜意、亲心有福气的人，会当时常拄着上帝、拄着神，来诚做伊性命的帮助。主，我们学了你是全能的神，伫人所袂使的，你凡事拢会使。你讲有就有，你命令就令，你的能力充满着宇宙天地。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我们将阮的软弱、欠缺的，交托伫你的圣手，求你来引带阮头前的路站。主，我们。兴和富强教会一间传福音、学习主样式，兄弟姊妹和睦相处、彼此接纳的教会，互这个教会成做有上帝听的教会，成做这个社区的亮光、祝福的管道。咱相信嘛，为着牧者用一当工、专一当工，每一位会友来祈祷，让大家拢有一粒谦卑的心、顺服的灵，用心灵甲诚实来敬拜咱的上帝，领受上帝的恩典。咱嘛为着富阳教会，大家家庭甲爸兄弟拢的肢体，咱嘛献上咱的祈祷，咱三甲出声来祈祷。主啊，求你随所有的富阳教会，咱的姊妹心中将信心听起来，互阮富阳教会来继承优良的传统，成做一个充满上帝听的教会，人人成做基督传播福音的精兵，人人有备好家己来追随牧师。追求当日的意向，遵守大使命，互万民成做基督的门。互阮用生命影响生命，来传扬主你的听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你，为着富阳教会呼召好的牧者团队来牧养阮，佮竞选一份愿意为心、乐意服侍中一当工，来完成教会所有的事工。求主赐了甘心。奉师的侍奉的心志，因的心上，互因成做一个合一的团队，互因透过服侍，搁较来亲近你，互因成做一个好的关系，伫主你的角度来泡走聊天。主啊，要为着富阳教会所有家庭献上阮的祈祷，求主你是阮赐福伫富阳教会每一位家庭。互每一位家庭来成做主你所祝福的管道，主，我们将一切荣耀归乎你。我让你恳求感恩祈祷，奉告主耶稣圣出名，阿门。主，我们乐你，你永在，你永远掌管伫阮的生命。哈利路亚！主，我们大声来荣耀，乐你来传你。相信咱为着复兴台湾正教会，会当成做传扬平安的福音、救赎的恩典，来献上咱的祈祷。为着台湾的平安、经济、社会和谐，执政者甲两岸和平的相处，咱献上咱的祈祷。咱也为着咱每一位兄弟姊妹，愿意回应上帝的呼召，将做上帝宝贵贵重的器皿，咱献上咱的祈祷。也是为着求主来复兴台湾正教会，
诚做台湾正教会的百姓的祝福，献上祈祷。那么为着今仔日2堂牧师要传讲的信息，献上咱的祈祷，甲所有的服侍团队献上咱的祈祷，也为着所有的礼拜定事，包括今仔日的圣礼典，献上咱祈祷伫主的面前，咱三角出声来祈祷。主啊，我感谢你，主啊，我阿罗你，你是掌管天地的主，万物拢伫康复伫你的脚下。主啊，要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为着阮的国家，阮台湾这个岛屿来祈祷。主啊，求你赐了你的怜悯，伸出你大能的双手来带领阮这个台湾国家，愿你的圣洁荣耀更遍照这个土地。主啊，我们为着今仔日2堂的礼拜，献上阮的祈祷。主啊，恳求你的信息，甲牧师三角地地，互今仔所传的信息，拢是对地下人。主啊，互所有的会众，拢会当谦卑来领受对下来回复，诚做因的帮助，诚做因的能力，诚做因的亮光伫未来的路上。主啊，献上阮的祈祷伫你面前，安尼感恩恳求，奉靠主要所行。要是可你，你是我的一切，我心所望的，等我心要当的心，我有完美。邀请兄弟姊妹，咱会使，咱就对坐位中，咱来起立，咱三角来敬拜咱的主，咱的上帝。永远掌权，主，你的掌权，你的生命中间，主，我们来大声欢呼，来唱歌，阿罗你，称颂你是我的王。哈利路亚！大声哈利手抱，称颂我的王。 大声赞扬阿罗，哈利
主的面前。你是创造主，你是那拯救，你救赎我，你是主上大的祝福，你是丰盛的路，你是我的牧者，引带我，耶稣我困难，我爱了你。大声喊你手把称颂我的好，大声赞扬我的哈利路亚，来到主的面前，尊崇了你，咱叫快快乐，来到主的面前，咱大声喊你手把，大声喊你手把称颂我的好，大声赞扬我的哈利路亚，来到主的面前，尊崇了你，咱叫快快乐，来到主的面前。你是创造主，你是那拯救，你救赎我，你是主上大的祝福，你是丰盛的路，你是我的牧者，引带我，耶稣我困难，我爱了你。你是创造主，你是那拯救，你救赎我，你是主上大的祝福，你是丰盛的路，你是我的牧者，引带我，耶稣我困难，我爱了你。耶稣我困难，我爱了你。耶稣我困难，我爱了你。哈利路亚！祝你这新的一年，有祝天天对一个富强人，拢来起来荣耀你，好，带有力量来荣耀你的尊名。起来荣耀，荣耀，荣耀我主耶稣！起来荣耀，荣耀，荣耀我主耶稣！最会来荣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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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荣耀主耶稣！最会来荣耀，荣耀，荣耀，荣耀主！起来荣耀。荣耀，
荣耀，荣耀我主耶稣，归来荣耀，荣耀，荣耀我主耶稣，归来荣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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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荣耀主耶稣，归来荣耀，荣耀，荣耀，荣耀主，最回来荣耀，荣耀，荣耀，荣耀。让你因为最后的荣耀主，最回来荣耀，荣耀，荣耀，荣耀主。哈利路亚！将一切荣耀归乎咱天顶的父。其实咱来用圣诗第九万物三角组织欢喜。